还记得那天一觉醒来一切都变了。望向人群的瞬间，就跌进了他的双眼，无意间闯入了一个秘密花园。我们匆匆相遇，黄总，匆匆分离，走到了。这样的匆匆让人琢磨不定，什么才是我真正想要的？这样的不定却是另外一种美丽。我在寻觅中靠近，无处寻觅的他，我离他越近，眼前的风景就越发迷人。每一个男人心里都有一个秘密基地，我把他留在梦里，在记忆里回味那次相遇。我把他交给灵感，在音乐里再次和他相知。我们知道，我们终将再次相遇，就像从未分离。